好了，又在京东上买了一个机械键盘呐。其实这个键盘我都不想买了，因为最近京东给了我一个399减60的券儿，好像是手有点痒吧，所以又买了一个机械键盘。然后现在来开封看一下是什么键盘呢？好了，就是这个键盘啊。那在京东上买东西，首先要看一下外观啊，看到底是不是一个二手键盘。因为现在我在京东上买东西已经买怕了啊。那首先从这个盒子辨认一下，说是实话，不是挺新的盒子。然后这个是爱酷和鸭子合体做的一款键盘啊，型号是 Zero3108。可能大家对鸭子还是比较熟悉的，但是对爱酷应该是比较陌生了啊。我也是第一次听说过有这个品牌。难道就是这个样子？也太简陋了吧！沿用的还是鸭子的保修卡啊，然后翻过来，好了，先把这个拿起来，里面好像还有点东西啊。哦，对了，有几个键帽，再加一个拔键器。这个做成了鸭子的外形呢，还是比较萌的感觉。然后这个键帽的配色呢，是一个西瓜红啊。你说这个我大老爷们儿用这个颜色，我能用吗？关键是吧？感觉这个键帽真的是太次了。那再来看一下这个键盘的主体啊，这个包装壳做的还是没有科技感的啊。你看这些光，有点流光溢彩的感觉。这个是键盘的简要参数和一些功能说明。大概是在 1.2公斤左右。其实机械键盘的重量都是差不多的吧。它不是黑色的，但感觉这个颜色有点像银色加上黑色混合起来的一个颜色。如果说软处看了一下，感觉是有一种金属的感觉，不像是塑料的，但它确实是一种塑料。底部呢也还是写了一个 Zero 的这个标志。那这个键帽上的字体呢，我也是比较喜欢的。不过市面上也有很多一些奇形怪状的字符啊和字体啊。看一下反面呢，并没有使用金属的名牌啊，是一个贴纸。再来看一下这个调节高度的支架啊，好像是3段式的。那用的这个线材呢，我开封的几个键盘，这个键盘的线材是比较的次，柔软性还是可以的，但这个线材完全一点逼格都没有，可能是受制于成本的控制吧。那这个键盘也是108键的啊。它比普通的104键多了这4个键，一个是计算器，还有声音的大小和静音。那最关心的还是这个是什么轴的啊？我来猜一下，看这个是什么轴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咖啡色的，是樱桃的茶轴。为什么要去买茶轴呢？我也是看到网上评测说的啊，茶轴是青轴的弱化的版本，那红轴是黑轴的弱化的版本。那黑轴和红轴是没有什么段落感，而这个青轴和茶轴是有一点的段落感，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有一种确认感的存在的。那就买了这一个茶轴，而且声音应该比青轴的声音要小那么一点点啊。这个键帽看到官方的介绍是 ABS 材质的，是双层注塑的，而且是不透光的。意思是这个键盘是不能加灯，也不是背光的键盘。听说 ABS 的手感是不怎么样的啊。我怎么感觉按上去跟普通的薄膜键盘差不多的手感呢？确实跟青轴有很大的区别。如果说第一次买机械键盘的话，千万不要买这个茶轴啊，可能你会对机械键盘有一种偏见啊。最好是买青轴，青轴嘛，最起码有一种机械的感觉。这个我是体会不到有机械的感觉，难道我买了一个假货？哈哈，应该不是的，可能茶轴就是这个样子吧。340块钱买一个樱桃的茶轴，感觉还是一般般吧。关键是自己要用得爽，是吧？那我怎么想到会买这个黑色的键盘呢？首先我自己是一个黑色控，白色的键盘我还是比较难驾驭的，而且这个黑色的键盘感觉比较耐脏吧。其实说耐脏的话，黑色也并不是太耐脏，因为上面有灰尘的话也是比较难看的。但有个问题是，这个指示灯有点高调啊，就是比较亮瞎眼。这样看上去好像没什么，但是如果你正视这个指示灯的话，
真的是亮瞎眼。我刚才打了一个降低指示灯的固件啊，发觉这个指示灯好像亮度降低了，官方说是降低了一半，感觉没有一半呢，还是这么亮吧？怎么会这么高调的指示灯呢？我也是搞不清楚。那这个键帽并不是网上说的有油光的感觉啊，虽然说它是 ABS 材质的，上面也是附着着很明显的颗粒感的，手感来说还是比较好的。还有这个键盘可以立起来啊，可以这样放的，我感觉还是蛮有意思的。我从来没看到键盘可以立着放着啊。那这个键盘摆在桌子上也是比较的稳当的，好像是镶嵌在桌子上的。那我现在用的就是上手10分钟的键盘击键的感受吧，可能还要再试一段时间，才能够看一下这个键盘到底如何。然后来分享一下这几天使用键盘的感受吧。首先呢，越用这个键盘，感觉键盘的外观越是低调啊。从表面上看，确实平淡无奇啊，不那么张扬，没有背光，没有悬浮轴，甚至正面看不到 logo。那配色的效果上可能会两极分化，有人可能会觉得很丑，没有什么特色。反而我觉得这种配色吧，似黑非黑，似银非银，确实非常的独特，有种不走寻常路的感觉。把塑料做成了金属的磨砂质感呢，不沾指纹，还显得大方得体。我自己看着还是比较顺眼的。可能大家接触的青轴和黑轴比较多，对于其他轴不是怎么关注啊。那我其实吧，也是第一次接触茶轴的键盘，虽然用的也是樱桃轴，但毕竟副厂内置的钢板呢，在击键触发和回弹的效果上来看，噪音还是有的。我只想说的是，茶轴键盘并不是一把静音的键盘，保姆键盘的噪音甚至还要比这个要小一点。说完噪音啊，那茶轴的手感上和保姆确实非常的相似啊，但是机械轴的触发和回弹并不会拖泥带水，非常的直接干脆，会有一种轻快感，是薄膜不能比的。那薄膜键盘最薄，中间总会有一种隔膜的阻滞感，同样能打字，就是爽与不爽的区别吧。其实大家都懂的，这里就不炼金了。可能短时间的输入是体会不到的，只有长时间的输入才能体会行云流水的爽快感，会觉得输入不仅不累啊，还容易上瘾。这款键盘是不带背光的，而且键盘的本身也不支持背光的 DIY， 只有 F 键区的几个功能键呢，启用的时候才会隐约的发出一点绿光，还是作为提示灯的作用，没有装饰的功能。可能年纪大了吧，不太喜欢花哨复杂的东西，只喜欢简单直接高效一点的。键盘其实就是输入的工具啊，没有其他的附属功能，一切回到输入工具的本质，可能这是我想要的吧。最后奢望一下这个键盘的质量，希望能持久一点呢，不然又退又换的非常的麻烦。还是那句话，从来没有使用过机械键盘的小伙伴啊，建议还是买一把轻轴的键盘来试一下。那好了，这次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